他遇到我之后发现啊，原来人生可以换一个方式去活。但是他没有因为看到了更好的世界而改变他的初心，他还是一样的节约，还是一样的节省。他哪怕你看我哪怕一个月给他开3个 W 的工资，他一样还是吃泡面，还是一样点餐的时候就点一碗粥，他连个菜都不舍得点。他就是这样子的人，家人们，他不会说因为说生活水平提高了或者怎么样的他就忘本啊什么，他不会。就他身上让我觉得特别可贵的一点，知道吧？对，不管怎么样他都是这样。那他以前自己做老板，他也有赚到米的时候，家人们。大宝曾经也有一个月能挣不少钱的时候，虽然是没做成吧，对吧？后来又打回原形了。但是在他最好的时候，他依然都没有舍得给自己买过一件好衣服，也没有给自己添置点什么，对不对？就买了个车吧，家人们，你们知道咱们做生意都是就是有时候转个门面嘛，对吧？你开个奔驰啥的，其实就是为了生意更好做一点。其实也不是说大宝爱虚荣，他做这些他也是为了让自己的生意做得更好。没了，其实自己都没舍得给自己买几件好衣服呀，什么好鞋子呀，什么手表啥的，他都不舍得了。这个糖糖要加油是谁呀？这个姐姐，你把你的名字加个符号好不好？要不然我老以为是我自己在跟自己说话。你干嘛跟我重名？笑死了！你们去找找大宝好不好？这家伙为什么不接电话？完了，不是睡着了吧？我给他打个电话看看。5200几次了吗？对，他给我转5200，他喂，大宝，你是睡着了吗？那个直播间，你干妈们找你，你要不要来给你干妈们打打招呼？他们今天没见到你，有点想你。好，我爱看糖糖的视频。家人，你这个名字太可爱了，你咋这么可爱啊？他睡着了，他不是去打包茶叶了吗？他怎么睡着了呢？他等一下可能会来吧。我会好好珍惜的，家人。我很珍惜。对，我觉得我们俩以后不管能不能走在一起，我现在都会珍惜我们的关系。可能累了吧？对呀，他是说今天给你们打包茶叶吗？每天卖几百块的茶叶打包这么累吗？今天是卖了几百块钱，那也就打包10个快递都够了吧。大宝来了。糖糖。我刚才睡着了。你给家人们打个招呼。家人们晚上好。你怎么今天睡这么早呀？今天我我本来想眼睛眯一会儿的，那一眯他就睡着了。你吃饭了吗？我吃了。昨天打包的很晚是吗？昨天打包的比较晚。那一不小心睡着了。那你要露个脸吗？
我就不漏了。你这会儿在那个出租屋里呢？对呀、啊。我躺在床上了。你那出租屋是没有窗户吗？有小窗户啊。你记得要把窗户打开。你上次那个糖宝过去跟你住，他眼睛都生病了。你那个窗户那么小，你要把窗户打开，透透气，知道吗？眼睛都生病了。家人们，你们不知道吗？我上次我那个鸟跟他生活了几天，那个眼睛感染了，因为他那个屋子不透气，然后那个鸟眼睛就一直流眼泪，红肿。对，所以你那个窗户不要关，知道吧？我好像一般都是关着的。你千万不要关，这样你自己也会生病的。嗯。你今天好一点了吧？嗯，今天状态还不错。你还好吧？这两天？我这两天啦。我这两天你，如果你那个身体好一点了。有个事跟你说。嗯，我今天是挺好的。挺好的。嗯。挺好的，要不说了，我怕说了，等一下你那个就不大好了。为什么？没事啊，你说呀，有什么话直说嘛。我就是，之前就是你就身体不是太好，我没跟你讲，但是你现在好一点了，我就有事跟你说。嗯，你说吧，我听着呢。我就觉得就是其实也没有什么，就是我觉得我有点不开心。你怎么了？我怎么就是我觉得就是那一天嘛，我们两个人不是在聊天嘛。嗯。然后。你还没说，底下家人都在那里笑呀，他笑。笑啥？对呀、啊，你们在笑啥？我都不知道他要说啥，你们就开始笑了，发生啥事儿了？你说。就是那天我们聊天聊那么晚。然后你还在跟别人跟一个男的发信息，都就我觉得这个这事儿啊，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就是那个是工作的信息，然后因为我不在广州，家人们，最近我是没有办法工作的。然后所以说公司里面有什么事情肯定就是电话去处理嘛，其实也还好，那天晚上确实也就十一点吧，晚上十一点，我觉得也还算可以吧，就是所以就发了几条短信，因为当时我跟大宝在打电话，人家就没有办法电话几句话说清楚，因为大宝在跟我打电话，我要说大宝来你电话挂了吧，然后我这边有事情要处理，然后我又怕扫了大宝的兴，然后我就边跟大宝语音，然后边跟别人在发短信，就是这样子。不是啊，那不是啊，之前咱们不是有那个规定嘛，就是你这些他们这些电话不是得先找我嘛，然后再才去找你的嘛。就工作上是不得先找我，我再对接要给你嘛？那为什么他要不直接找我，直接就找上你了？那个，跟你讲啊，那天晚上找我那个不是咱们公司的，知道吧？
那天晚上找的不是咱们公司的，是一个家人们，就是你们知道我们那个化妆品也有一些网红在带货，是一个网红的经纪人，就是他的相当于他的运营团队，就等于他不是我们公司的，他只是一个网红的运营团队，然后他想跟我们公司对接，那我们公司的人可能他会第一时间联系大宝，然后大宝再找我，但是人家不是咱们公司的，他只是想跟咱们公司合作，然后他直接找到我，他不可能再绕过我再找你吧，对不对？那这个一般不都一般，他这个是得先找我然后才对接给你的，那其他人他们都是这样子的，都是先找我说什么事情然后才对接给你的，那他他不听话。那要所有人都找上你，那要我这个助理干嘛？对，那就不用我了，对不对？对，太不给大宝面子了，对，是吧，家人们？对吧？这人太不会办事了。本来助理就是处理这些事情的，那不处理这些事情，那助理就没啥用了。对，这人太不会办事了。对，下次必须得找大宝。怎么能找我了？找我能解决什么问题？对啊，不是找我解决，那他有什么事？对，一般你看都得先找助理，然后助理然后去怎么样子，然后再帮你弄一下，然后再跟你说什么事情什么事情，然后再给你安排时间，安排时间然后处理这个事情，要所有人都找上你，那你每天那么多事情，对，程序不对的。嗯，对啊，那如果说两三个人同时要找你，那你说你要跟谁聊，对不对？对，那肯定得先找我，然后我安排一下时间，然后让你对接一下，然后事情还有个轻重缓急呢，是不是？我跟你说，所以我必须得开会把这条提出来。嗯，不要有什么事情就找我。我助理是摆设吗？大宝能力那么强，找我干什么？助理能办的事情，干嘛要来找我？对，这个事情确实公司，我所以说公司缺不了你这样的人才，你知道吧？以前这么大的公司都没有一个人想到，这么完美的解决方式都被大宝找到了，你真的是太棒了。你这是给我很棒，这是给我吃口糖吗？没有没有没有，就是我觉得你说的特别对，特别有道理。也就打了半个小时嘛，就说完了，不是打了，就发短信发了半个小时，这个事情就解决了，就没事了。嗯。你看，有的家人都说我不好啊，其实我这个事情哦，也没有是说想气你啊，我就是心里不大舒服啊。你是不知道，就是你自己不知道，就是有的人他都会。说想找你，但是都是借着那种工作的理由，然后去找你什么的。嗯，这些人太坏了。嗯，真的，因为你没有，你就，对，那你说有一些人，如果说就本来就一些小事情，然后他。非得那个找个理由借口，然后说跟你说这说那的。嗯，那个确实是工作，我们也没有聊什么，大宝确实没聊什么，就是工作。那家人们都说我什么小心眼，我不是小心眼，
是不是有，就我直接说，是不是有一些家人是觉得啊看不起我，或者说觉得我们两个不合适的。是的，扣个一，不是的，扣个二。我不是小心眼。没有人看不起你，你这大宝，你不用上升高度。我跟你说，直播间里面的干爸干妈都把你当孩子一样疼，谁会看不起你？没有人看不起你。我也知道，有时候有一些家人，然后也挺烦我的，就是因为，可能我有我的养父养母这些人太烦人了，但是我有什么办法呢？我又选择这个背景，出生背景是他们把我拿去养的，我也选择不了我的家庭啊。要是我几个月大了，知道他们是这样子的，我滚都滚出去了。我光着屁股都滚出去了，是不是？但我有什么错呢？我啥？他们的问题就是都是他们的问题，我有什么错？我没有什么错。所以有时候，唐唐，我觉得我们刚开始的时候这样挺好的。我现在都巴不得你是刚开始那个家里很穷，然后没钱的一个打工的小助理，这样别人都不会说我怎么样子。你看，像刚开始我们在一起的时候，那时候多好，很多人，很多家人们，然后多祝福我们，也很支持我们在一起。但是我觉得，虽然说刚开始那样子状态很好，但是我又希望你就是现在的样子，就是现在的你。因为我当时觉得你就条件比我还差，我就觉得我心疼你。不是，我忍不了了，我得笑一下。那个岁月又就什么叫又犯病了？我实在忍不了了。不是，大宝，你今天怎么了？你不要打这三个字，我受不了，我等一下憋不住了。大宝，打咋的了？谁打啥？还是咋的了？打啥三个字啊？打个又犯病了，我实在忍不住了。我要笑出来了。不是，你今天怎么了？是谁输了？那没有啊。那我觉得家人们是不是我刚才和就是以前嘛，以前我们你是小助理的时候，是不是那当时是不是很开心？大家也很开心，对不对？我们也很开心，所有人都很开心。那我说的是事实啊，是不是？那现在家人们也很喜欢你啊。不是说喜不喜欢我，就是大家都很开心，是不是？当时那所有人都很开心，然后我们也很开心。嗯。但是好像一到最后面，好像一切都就不大一样了。那你是意思是觉得现在跟我在一起不开心了，是吗，大宝？不是，就是也不是说不开心，就是最近本来我养父养母这些事情哦，我就很内疚，很自责，我就心里有点怕你不要我，不理我了。
然后我不给你发信息打电话你都不理我，然后有时候大家哎总说我什么不好，这不好那不好，反正我知道都是我不好，反正我说什么都是错的。是没有人说都你都是错的，大宝。而且我不是说我不理你，是因为我这两天生病了，我在家，然后我妈就说让我少玩手机，我抖音都没刷，然后我也就天天在家吃吃睡睡，手机有时候拿的少，就没怎么给你发短信打电话。再加上不是前几天我们俩那天直播的时候，然后就是你说起这个事儿，然后你状态不太好，然后跟我就那个样子，然后我自己有点情绪嘛，所以我就没有给你什么打电话什么的。不是不要你了，你说这个太严重了，哪有，对不对，家人们？就是这个事情吧，可能就是你是觉得说啊，人家不经过你允许，然后就直接联系到我，然后我还跟别人发那么久的短信，你心里不舒服。但是我是想着，就这么点事儿，然后你就不高兴，然后我也有一点情绪，其实就是我也是。